们就是要修建筑法门，要告诉自己，从现在开始，我们要所有的抓住，走近、靠近、进入人生的禅修。禅修有几个过程，一个是我们把腿盘起来的禅修，一个是我们面对人生不同境界的禅修。禅是令心静下来，修又回归我们本来面目，所以我们从现在开始要走进人生的禅修。不然你要关起，谁要关起？你为什么要关起？要关起？我得试看嘛，就参像今仔日拍电动，安尼咧，你拍电好耍嘛？我加减耍看嘛。我只是好奇要教人耍，那你这个观想很难成就。你为什么要修十六观经？你为什么要修落日观？我修十六观经的一个用意，我不是要试看这部经讲的是真啊假的，我敢做得到？我不是因为怀疑他去尝试他。我每一个观想的当下，我就希望让心能够达到如极乐世界那样的清净。我愿成佛，就从现在开始抓住，走进生命的禅修。那走进生命的禅修，就是了悟呢，生死无常。还是回到一直谈到了了悟生死无常的人生，你才能够放得开啊，你才能够迈开你的步伐往前走啊。你不会因为时间空间，你不会因为物质精神上的种种诱惑而迷失，哦，这就是所谓的好好的活在当下。其实我们对活在当下的那份的心情，它不单单只是一天过一天的一个生活方式而已，而是他有一份的觉知。这份的觉知，就像祖师们他谈的那一句话，我觉得很受用。一个开悟者啊，穿衣吃饭跟一个没有开悟者穿衣吃饭境界也不一样，不一样。一个开悟者穿衣吃饭都可以让他法喜充满，因为凡夫为开悟者穿衣吃饭都觉得很麻烦呢。有人问祖师啊，什么叫开悟？开悟就困了就睡嘛，肚子饿了就吃饭嘛。哦，这个我也会啊，你会的跟我会的不一样啊。跳着困，八个腰子架，少了就那份觉知。佛也一样跟着我们，同样的一个生活方式，可是佛为什么能如此的自在？就因为智慧。就因为智慧，所以呢，我们要抓住每一个可以修行的一个机会，当下走进人生的禅修。遇到顺境，你的修行很顺利了，你要处之淡然，不要骄傲，也不用得意。不过你的福报好了一点，你更应该要珍惜，处之淡然。碰到了逆境要处之泰然，你别以为人家刁你，人家多念你几句多骂你几句，不是气嫌你，是因为你这方面开始不足，你就补足它。又好比我英语差了一点，老师就要我去补习，他可以打球我就要补习，因为你英语不好说你要补习啊，你好的就去打球啊，一样的意思，这就是你的福报。所以碰到逆境处之泰然，好，这就是我们一开始啊，要谈这个课之前啊，先跟各位谈了一些关于修净土的一些观念。
当然这要谈了、啊，这台历学习也可以谈了、啊。那干些工作过啊，其实这是一个开场白，很简单的。哦，我开场白讲到这啰啰长吼，我跟你讲啦，这样咱直接较听会到，你外口听袂到的吼、哦。这是一个因缘啦吼。好，那我们接着来跟各位来谈谈《六观经》。我们先来看李炳南老居士写的这一篇序文，写得非常棒。这李炳南老居士呢，在我们台湾佛教啊，这个在虽然是一个在家修行，但他的修净土的那份真诚啊，来真用心，他对净土修弘扬净土呢也非常的用心。他不论是深入经藏，或者在实修方面，也都有他独特的一个体验。那他虽然那个时代呢，要出家也许有他的一个不足的地方，那时代的背景不是因为他不想出家，但是在李炳南老居士，他也在修净土法门当中呢，也有相当的一个成就。像我们桃园佛教联社这个开山的和尚哦，这个智心老和尚也曾经跟李炳南老居士呢一起学习过。李炳南老居士也曾为我们桃园佛教联社的导师，以前联社都很多都是在家的居士修行团体，从台中联社啦。啊、所以有人联社就觉得说是不是都同一个教团、哦、其实就是一个佛教单位，就是一个修行单位、哦、修行单位。那李炳南老居士他弘扬净土呢不遗余力、哦、尤其对净土三经都有他很独特的一个见解。那他为道元长老我们这本教材呢、嗯，观光受经讲记呢，我选用了这个道元法师的一个讲记哈。那道元法师早期跟白胜长老、跟慧山老和尚他们早期在台湾佛教可以说是非常用心。道元长老呢，称为台湾佛教说法第一的。他跟白胜长老是同一时期，在台湾佛教呢，可以说贡献很大。无论是传戒，那个当戒师啊、传戒啦、讲经弘法啦，都非常非常的卖力，可以说是全心投入的。台湾佛教能有今天的局面啊，他们都曾经付出过、努力过。道元长老。他讲了很多经，他讲的经很精彩，很白话，很精彩。《金刚经》也是，《地藏经》也讲过，都有记录。这个我们要很感谢这个佛陀教育基金会啊，我都有把那这些讲记哈，把它流通。也有讲《地藏经》啊，蛮多的，而且《金刚经》啊，很普遍的流通，这部《观无量寿经》。所以会借用道元长老这一本教材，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出家人他自己不论是在实修上或者在教会行政上都有他很丰富的体会，所以他里面谈到很多他一些在修行过程当中一个体会，在那个字里行间呢都可以感受得到的，会感受得到的。所以一来是这样的，那当然在坊间流通的教材很多，也有居士的啦，为什么不采用，并不是说他们讲的不好，只不过是法师在这方面必有他独特的一个体会。那个体会呢，不是为了独立独树一格，而是他无论是在修行方面，他有他的戒法的体会，他也有他修行的体会，也有他管理道场的体会。你讲出来比得是无同啦，吼，无同，是这样。那李炳南老居士呢，他有对我们大元老法师呢这一本讲经写这个序文，这个序文就是那序文讲得很好，所以我们先
看一下序文。好，都有教材，都有课本哈。我们先看这个序文，有没有看到？序文哈，那他的佛者性体也有没有？你这是你比了他们以前的文笔都很好，现在要我们写这种文笔哦，恐怕没那么容易哦。我们现在都写的很白话，人家这李炳老君他写的这个文笔真的很棒的，我们要多学这方面的哦。你看，他说呢，佛则性体也，法则事理也，身则和合比丘众也。你看他这一句话就已经把三宝讲好了。哦，那个公三不可能还公啊，公几宝故公和尚，他已经把三宝讲好了。佛则性体也，法则事理也，身则和合比丘众也。简单，干净利落。性体本来清净嘛，佛嘛。法事理，这真的是，光这一句话就很吸引人了。印顺老法师也写佛法概略，他也写三宝。当然这是李炳老居士，他很简要的，你看他很浓缩的就把三宝的那个核心提纲挈领的就把它点出来。佛佛则性体也，此性，这个性就是那个我们在《华严经》里面谈的，若人欲了知啊，三世一切佛应观法界性，一切唯心造，此性体，这它的本体。佛陀曾经这么说了，大地众生本来如来智慧德相，只因妄想执着而覆盖住，本来都具足性体也。所以这个佛，我们身为一个佛弟子，我们很清楚，我们所敬仰的佛，我们所好要成就要成为佛的那个佛，绝对不是我们心外有另外一尊佛，我们绝对不是在追求另一个佛来加持我们的，我们本身自己性体本就具足的，只因我们迷失了。能听懂那意思哈？若我们没有办法清楚我们所学习要成佛的那份心，你弄错了，你不过是在神格化，你把佛给神格化了，只是一个信仰，只是一个崇拜的一个对象，那太可惜我们今生今世可以接触佛法的机会了。佛绝对不是要让我们只是在崇拜他，听懂意思吗？若佛只是希望他的弟子只是崇拜着他，我们永远都只是佛的弟子，没办法成为佛，太可惜了。佛教绝对不是这样。有一次，我记得好几年前，我在读大学的时候，就曾经跟这个异教哈，做一些对话了，他就谈到了这个很尴尬的这件内容。所谓的信主得永生，我们绝对不是在做这个。宗教的一个批评，对不对？这是个人的一个信念的一个不同。我说我们的佛很慈悲啊，他问了你佛慈悲在哪里？我们的佛啊，慈悲哦，
他不是要我们只是做他的子民啊。我们的佛啊，很慈悲地告诉我们，我们要跟他一样，也要成为佛。他说：“请问啊，你们的族啊，会不会也要你们成为跟他一样成为族？”听懂意思啊？他这么一问的话，就说：“这个不能讨论啊，不能讨论啊，不能讨论，知道意思吗？哈，不能讨论，不能讨论，连想都不能想啊！我们的佛，他绝对不是希望我们只是成为永远成为他的子民。”佛要我们到极乐世界，也希望我们能够花开见佛，悟无生。我们到极乐世界不是要去当阿弥陀佛的子民，我们不是要移民去那里了。我们不是为了移民才要修佛，我们不是为了移民才要修十六观经，我们是要到极乐世界，我们本来就可以在那里成佛。我们是要去成佛的，不是要去移民去要大的。你不同我的心情哦，信体。法事理也，你顺着能成佛的这件事理走，你必当成佛。你违背了这个事理，你就成不了佛。成佛的事理，戒定慧当如何受持，就如何受持。法事理也，你该尊重的一切世间法、出世间法，该尊重的一一护持，顺持成佛的事理，必当成佛。生和而比丘众，不是只有一个，只有整个僧团里和，故名为僧众。三感生起，说三宝话，这是简短的一句话，你道尽了三宝的庄严了，学问要很深啊，也要很相当的体会啊。这些我来跟我们出个考题，好，我们就把考卷放下去，好，写佛法僧，简单十二个字。那我们把佛法僧三宝表现出来，我把别那些哈，那圣僧嘛，差不多十二字嘛，对吧？三三六，差不多嘛哈，我你十五字好不好？就把三宝写清楚了，交代清楚了。有一次哦，在学院的学生考试的时候，学生就问我，老师啊，考试要写几个字？我说两个选择，要么写3000个字，要么写3个字。我写3个字比较好写，好来出个考题，写3个字，如何成佛？3个字表达出来，越简单越难写。为什么这样？我曾经就有这么样的一个体会啊。当时写论文，论文写好了，口试也都考，口试都考过了，都考过了。那个指导教授呢，他就来，明天把你论文都通过了哈，对，通过了，好，你写的这10几万个字，你简单用10个字告诉我你写什么？哎呦，我写10几万，你给我用10字讲哦，你听，我那镜头我没想过呀。他就让你马上回答，用10个字表达你写论文的核心重点在谈什么。在这10万个字当中要浓缩呢，浓缩才叫精华。你做搞的比那更搞，你知道？10个字，你每一个字都要用得很小心。我就问，多久时间？当下。那这是否你真把你写这一篇论文当中成为你的修行，而不是只是在一门学问？不然你不过只是拿个那个文凭而已，又如何？有时候我看这些长老们在写这几个文章，简短几个字可以表现出那种修行的意境哦，我都很佩服，那很不简单。佛，信体也。你要我去写个佛是什么？佛，你真的跟他讲行了哦，2个字表达清楚了。有时候在学这个写这个，有时候好像我们在看这个，好像看一些经文，好像简啊，这个我知道看懂。换成是你去表达，你怎么把它表达出来？法者事理也，生者和合比丘众也。我刚读这个都很巴西啊，因为我之前看的是这个版本，我自己以前的，所以内容是一样的。
以前是精装本，我都读过这个，这个李老居士写的，我都每一次看了都觉得有一种不同的一个感触，就觉得他能够写这样，还写有功劳的呢。我们现在一读就读得到，他是用功多久的时间才能够把佛性体也写出来？那有当好了，用抄咱不一定要抄会准的。用抄的，你去抄不一定要抄会准的。好，好，我们再接着看哈，蛮有意思的哈，来。所以呢，生者和和比丘众，生团要和和的。身口意三业的和合，众也信体也。好，你看他从和合比丘众，从众再谈到信体也。佛在世的时候，佛他可以很清楚的教化着我们。佛不在了。他所说的法就是他的口业清净，他的身团就是他，我们的和合比丘就是他的身业跟他的意业的清净。所以众则信体也，此众则为佛所传承下来的比丘众，那让和合就是佛的口业、佛的身业。佛的意业，这身口意三业清净，必当回归我们的性体清净。法由谁弘？由身众嘛。法比丘弘法，比丘弘法，比丘的身团受持佛所教法的身业清净、意业清净，所以身口意三业清净，三业清净，佛之性体也，众的性体也。讲得很贴切，讲得很贴切，真的很棒的。好，再来，众意性体也，然心佛众生三无差别，华严经所说。所以众则出家在家的通称啊，众啊，在家众啊，出家众啊，众啊，是通称，以性理无二字也。无论在家出家都可以透过修行而获得究竟解脱嘛，你不用担心我现在在家什么时候解脱，你该当出家的境界到了，没有人逼你，你也自己会想要出家的啦。所以有些人问我说，哇，我看不见他出家，你别拿那些镜头在家的话，习惯你假期高一点境界，你也自然而然会想要出家，谁也阻挡不了你，这不是问题，这绝对不是问题啊。所以呢，他说在家出家性理无二，没有什么差别。哦，他说呢，性体迷于事理则会性体，我们违背了成佛的这件事理，你就是凡夫嘛。你顺于成佛的这件事理，你就是佛，就是清净。然后你看，来，我们来，他说呢，以性理无二字也，啊，性体迷于事理，则污秽的秽，是染污，就是染污。秽则为众性体，绝于事理则净。我们不迷失在世间，所谓刚刚一开始跟各位谈到，不论是精神上的，不论是物质上，我们不迷失的，那就是绝呀，也就是清净。所以净则为佛，此心清净，国土清净。所以净则为佛，净则为佛。哦，好，再来，净则为佛，所以众必除秽而转净。所以众，这个众代表谁？在家跟出家都要共同的为除一切的染浊。努力，所以修行不是当出家人的代志。在家嘛，咱在家修行的正念嘛，只不过出家的正念爱正法救助，
在给嘛？那在给在给，那么是在修行嘛？虽然米还出给修，但是我们也有我们的修行的责任。我们的责任在哪？你要去除染浊心。我在家也当要去除染浊心啊，不是只有你出家人要去除染浊心啊，这也要。所以在近者为佛，就很棒的哈、哦。就这样，好，再来。所以呢，近者为佛，所以众必除慧而转净。在家出家，我们都要什么？转迷成悟，不要迷失在世间，所以了悟生死无常。了悟生死无常。好，所以呢，众必除慧而转净，不净不得作佛啊！你不清净如何成佛？啊、哦，不净不得作佛，佛以纯净能智慧。所以佛纯净能知道呢，什么是染污的。所以了悟生死无常，你了知生死无常，你要再计较吗？当你这一呼吸一刹那间什么都没了，你还会计较谁跟谁吗？所以我们希望在修行的因缘当中，是我们真的看破放下，而不是被逼放下的。逼到最后一口气才放下来，那是不一样的，那是不要多度的吧，不得不放下，跟你那种很洒脱的放下，那境界全然不一样，啊，那境界全然不一样啊。好，再来，所以经典有说了，啊，那经云呢，是心作佛，是心是佛，是心作佛，是心是佛。这也是出自于我们的《观无量寿经》。那《观无量寿经》里面在这方面谈得很清楚，就是这一部经啊，我们会在经文内容里面再跟各位谈。为什么是心是否？是心作佛？是心是否？就为什么一开始跟各位谈？为什么要打坐？为成佛打坐啊？你为什么要学佛？有人啊，无聊啊，你无聊，你学佛卖到介无聊，不是无聊，你要学佛的吼。我们找到那个可以吸引我们的方式，学佛真的让我们吸引的地方。好，对，是心作佛，是心是佛。所以祖师呢有谈到了，心慧啊，土慧，心脚不清净，你看一切都不清净。最有名的公案就是佛印禅师跟苏东坡，打坐像什么？打坐像菩萨，是你的心是拢菩萨，所以你看一切大众都菩萨，你的心是会看大众就是佛啦。这个公案我相信在座都听过了。苏东坡跟佛印禅师，佛印禅师，苏东坡就问佛印禅师：“你看我打坐像什么？”佛印禅师：“哇，你打坐像佛。”啊，佛印禅师又问了苏东坡：“你看我打坐像什么？打坐像菩萨。”哦，他以为他是佛了，结果回去问啊，原来是他境界差了，因为他的心是菩萨，所以他看一切都是菩萨。心会得什么？国土就不清净了。所以我们什么要转念哦？因为刚刚一开始花了一点点时间来跟各位来介绍那个心的力量。了悟生死无常，抓住每一个当下，很重要的哦。好，来我们看，所以祖师有谈了心慧、土慧、心净、土净，从知佛众，知这个佛众净慧，皆在于我们的心。所以我们谈好了，现在重点来了，我们到底这个心。这在我们佛法里面，它很妙的。比如说，我以前刚学习佛法的时候，有那个笑脸啊，吃菜啊，啊，有人就会讲啊，心好得啊，咱就吃菜。啊，我心好，心好得啊，咱就吃菜。心好得啊，心有吃菜得啊，形式上不一定爱吃菜啦。听起来，感觉够有道理吼。既然心好。
不一定在吃菜。那时候有点很还小嘛，不知道怎么去分辨。啊，那时候我就很土的，就跟他说：“我不是心肝歹，才来吃菜呢。”听懂意思吗？不是心肝歹，才来吃菜啊，不是这样的吧？啊，我就反问他：“啊，你既然心肝好，你为什么不吃菜？”伊甲我讲，我无爱甲你讲。你既然心肝好，你为什么不吃菜？不冲突吧？好像跟大家辩论了，哲学上的一个辩论了。啊，你这囡仔哦，讲袂还车，我甲你讲。麦高高，你的蔬菜花，我就这样的夹菜了。但是这个一直在我们常常会碰到一些境界来了，或者碰到一些考验来了，人家都会告诉你：啊，你的心哦，心哦清澈，你家的心看开，谈谈都回到很多问题，就回到你心到底怎么去看待它，此心又是什么心啊？这个心，这个要谈光中这个。光是这个新的课程会谈很久，以《金刚经》来谈，一如所住而生其心，此心，他们是这个心，一如所住，一如所住就是我的六根对六层面对一切的境界一如所住，不染着，此心为清净心。所以看待你的心呢，你心佛众生的三路差别，此心。你心能是否清净？你一有所住，你就一有所住而执着嘛。比如说刚刚提到了，我现在就觉得我要让自己过得很苦，这种修行方式才觉得是，蛮特别的哈。佛也说了，生活的苦行不是苦啊，你生活中要让自己过得很苦。像这个耆那教的，裸行外道的求苦行的，像佛陀自己也自终一时，甚至一麻一脉的，让自己过得很苦，真的过得那么苦，就真的能解脱。我才说啊，执着苦行，执着乐行，皆为执着，不能就近解脱，唯觉中道。所以这个心相对来很重要，所以那个心就是谈我们的心安住在哪里，你根尘是六根对六尘，根我们的内六根对我们的外境，这个事就是我们的心，心绝对不会单独有作用的，这个心必有一切的因缘和合，此心才能起这个心。你为什么心情不好？我们两个人在走路，走，本来讲话讲得很开心，突然间面像虚白，我也不得是你，你啥面像虚白？原来你就是看到不欢喜的人面像虚白。因为你的镜被一个你不喜欢的人被你看到了，多你我操话，哎呦，那把头发改了，为什么？就因为刚那一刹那间，突然来个一个姻缘，错开了那个缘，看到你不该看的人，所以你面相歹看我看，是啦，听懂意思吧？根，六根，内六根对了外六尘产生那个念。就是那一个念一起的当下，其什么心一如所住而生其心，你可以自在，就因为众人看到高兴的也好，不高兴的也好，我依然让我自在。那个自在不是芭比，是那个很觉知无常嘛。我已经放下嗔恨了，我已经放下嗔恨了，放下所有一切的恩怨了。我看到了你，我依然是这么自在啊。虽然我也知道过去你伤害过我，甚至我伤害过你，但是在内心里面，这件事情已是过去式，不能因过去的种种因缘而影响到我现在内心的那份清澈。
所以我们往往会觉得啊，我不爱去见到，因为啊，拍摄啦，安怎啦，都种种的把过去中的意识又把它拉回来了，你又不亲近了，绝对不会这样。佛陀就一个世间解调御丈夫，他连过去种种因缘都知道，佛都可以看到你，看到他，了解到你过去是何因缘，今天你坐在这里，我唯一都看到你而不自在，因为你不亲近而不会自在。不会吧？所以那个觉知，那个心，就因为清楚明白，所以他放得开。所以佛知，什么清净不清净，种种界世间解，调御丈夫，天人师。所以这个心啊，根尘是起心对境，起的那个境，那个心境，你当下掌握得住吗？这真的要真功夫。这个真恐怖了。我们常举这个佛陀带着阿难尊者外出托钵的那，有一次托钵的时候，旁边一块黄金砖，我走过去了，连瞄一下都不瞄啊，连看都不知道，不，佛陀不是视力差不看的啊，他也没有视网膜病变啊。阿难都知道，可他连瞄一下都没瞄。阿难尊者便说：“哎，不错，黄金砖的。”佛陀跟他讲：“那是毒蛇。”那旁边那个农夫，两个空的，两个砖头的，黄金讲个毒蛇，你唔卖我捡起来。三个人，三种不同的心，是吧？这就是心。佛就这样的走过去，很自在，不会因为外在任何的价值。或非价值而影响他的觉知，就这样的走过去，看到啊，你嘛知是啥物物件，他知道，阿难尊者讲，哎，虽然不 Q， 没有受到影响，但伊个心转着，哎，这个黄金嘞，阿弥陀佛，我是不做头，不正常，还是我不正常哈？到后来证明是那个。农夫不正常，贪，啊！你唔卖我捡起来，后来就因为贪，啊被官方给抓到了，因为、国库呢，遭受到这个盗劫的这个盗劫财物，那么就炒了那个金砖。既然你捡到，为什么不归原主啊？你要占为己有，就是贪嘛，贪必当有祸。啊，他才真正的体会到佛说的那句话，他果真是毒蛇，毒得很。你的心就在这个境界当中，看出关格啊，是，就是心。赶快来用功，那个心到底安住在哪？这无相同的功夫，真正境界来吼，更高更多啦。尤其咱这个色心、肉体，遭受着种种的考验，无论是心理上的，还是这个色心，咱个这个肉体色身健康的一个考验。像有人常会问我一件事情，师父啊。我们学佛还要去做健康检查，哎，你也赶紧去做。你讲啊，无做过，唔知影，都唔知疼，唔知艰苦，啊，一做煞，检查了到底知影这样好，那样好。伊讲哦，伊毋是正经检查，惊到的，伊是伊哦，伊若想着讲哦，医生讲伊啥物病啊，惊死的啊。伊毋是正经是未死的，是惊死的啊。听到他爱笑。要不要到底要不要检查？当然要检查。那健康检查只是你了解你的状况，你要调整你自己，你要调整你的生活方式，调整你的饮食，调整你的生活作息。它就是让你学习转变嘛。佛法也一样啊，佛法告诉你什么地方是危险，什么地方是会令你堕落，你转变嘛，你不要朝那个方向嘛，那就是在转我们的心。一开始谈那个等待的因缘过程当中，你心安在哪里？
心安在哪里？那个过程当中，让我们成长。所以这个心的学问很大，这个心的学问很大。那我们要谈的是这个，你安住在哪里？你把它安住了，你不惶恐。我有时候在读，因为我在写论文的时候，写到这广钦老和尚的时候，我一直很敬仰，也很好的这位老人家的修行。他可以打个木鱼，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直接跟人家腼腆微笑一下，就这样木鱼敲敲敲敲，靠，阿弥陀佛，就这样离开，那是偌自在的哈。刚想到那个境界，这天底下有几人能如此这么潇洒自在哈？他这么一靠，已经到净土世界。这里好像生命结束，那里已经登记有位了。那我主宰的，那咱若咧拍木鱼，知影讲我这个木鱼，哭哭哭哭，等一下就往生啊，迄嘛哭袂落去啦。遐话就哭袂落去啦，伊讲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因知影咧，伊等一下就无命啊，迄个咧哭阿弥陀佛的心肝。甲观音老和尚咧哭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个阿弥陀佛。腼腆微笑，离开了，何其庄严啊！那个心呢？啊，咱就是要学迄念，是同款，伊嘛是学，咱嘛念阿弥陀，同款离开着这个世界，可是无同款的心情，可是无同款的境界。所以，在咱人生面对种种的过程。顺境逆境，这个过程内底吼，由于足侪音声，善的音声、不善的音声、声音啊，有些声音好听的声音，有些声音不好听的声音，有些声音喜欢听的声音，有些声音不喜欢听的声音，在众多的音声之下，你如何觉知？如同我们一位登山的一个老手、高手。甚至向导，有时候都很自信自己登山不会迷失方向。我等到红魂大悟嘛，是会失去方向。因为你时间，你觉得你学佛很久啦，故事很多啦，境界很高啦，应该很妥当了没有？此心没有保持到最后。书你还要不在啊？我书你还要不在啊？好，来我们再看。刚才他谈到了，心佛众生啊，都在这个心啊，此为净土中的什么法要，也就是权杖之纲要也。啊，三藏浩浩，无非明镜啊。通途，带而感，所以这个三藏十二部经啊，都是在告诉我们这个如何让心呢、啊、达到一个清净、所以三经顶足善巧，别经呢？静静而易啊，也比较容易了解了。那是老居士呢，鼓励我们修净土法门的一个用意啊，让我们心能够安住在这里，能够安住在这里。我们看到倒数第二行这里。我们中间这里有一个不谈了，这个倒数第二行，第三行，那这里谈到了，我们这一心持名啊，敬重又敬罪业啊，就刚刚谈到这个讲了很多，这持名念佛。是最简单方便的，你随时念的都可以用功夫的，随时都可以用功夫的。持名念佛，敬中之敬，很简要，很简单。
但是那个心把它抓准了，方向抓对了，当然呢就比较妥当啊。所以故修者呢比较的普遍的能够接受的。大本的无量寿经啊，大本的无量寿经又名为大阿弥陀经啊。可能你念到的大阿弥陀经或者无量寿经都是谈同一本经啊，谈同一本经啊。他很详细的说明这个因缘啊，开发善根为主。我们要善根啊，你看这个净土修行净土的有几个助缘，第一个叫什么呢？要发菩提心，第二发菩提心，第二要持名念佛，一心专念阿弥陀佛，第三个要愿生净土，这三个是必备的。这三个是必备的、啊、第一个发菩提心，你要念佛生净土要发菩提心、啊、你不发菩提心能够念佛得生净土，所以发菩提心它的功力很深、啊、发菩提心你要你不说我念佛你不发菩提心你只能念佛那个心不正。第二个要一心称念阿弥陀佛的圣号，你专心专念。第三要变成净土，愿意去啊，你不愿意去你到不了。好，那境界高低在哪里？一个是什么广修众缘，就是一切的善法能够修的一切善法他全部都修。那、啊、有些是吧，这个当然就比较属于中品的了。那有些什么多少修善尽力而为，他不一定每个善事都做，他挑他可以做的做得来的就多少修善。那有些人发广大心是什么？广修众缘。好，那再来第五个最大的差异是差在有出家跟没有出家，就是离欲修行，就是出家跟没有出家。所以为什么有分上品、中品跟下品？你要下品至少就是要发菩提心，一心称念阿弥陀佛，跟愿生净土这三个，你才有下品的机会。你要成为中品，你就必须要多少修善。那中品当然要分中下品、中上品。那你要上品的呢？你要怎么样？离欲出家，还要怎么样？广修善缘。五个成就才能够成为上品的，所以他这里谈到了助缘，开发善根是我们的助缘，要修一些善法，所以能够在道场多做点事情啊，莫计较。你们啊、哦，我这边人较济，这边人较少，迄拢你谈的，别人拢甲你抢袂去，迄拢你的。你做愈济，你将来成就的境界就愈悬啊！你咪感觉你用骗也袂，你拢替你家己在修补。你嘛认为你替道场付出偌济，我替佛教付出偌，你拢想你家己好。人咧甲你赞叹，哇！你足发心的，你为佛教啦，你为道场做偌济代，你拢咧做你家己的。佛修善法，到最后还是佛自己成佛啊！不会因为我帮助你，然后你成就，我也跟着成就。不会因为说我帮助你，别人成就。你修的一切善法功德皆归在你自己身上，所以那你得你发心给这个话代志卡添麻烦，多做点事情都是在累积自己的福报，不会缺少的。所以那这谈助缘啊，开发善缘就是我们助缘。好，那翻过来后面这里的，这个我就不多谈了啦哈，这个大概时间也到了哈，今天就跟各位谈谈这个李炳南老居士跟我们自己的一些净土修行的一些观念，跟各位做一个开场白的一个介绍。那我们下一堂课，下礼拜四呢，我们就正式的进入这个主题，因为这个课本大家也都是今天才看到哈，回去的时候呢。各位就先看一下哈。
而且看这个前面的介绍啊，这个介绍这本啊，都多少都看一下，我们就按照这个进度，按照这个课本的进度啊，慢慢的来跟各位介绍啊，慢慢跟各位介绍，希望大家能够会耗掉这一部论啊，这一部经哈、啊。好，今天就谈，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没有，我们就回向，我们回向，请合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好，下课。